宇轩，我们都知道，最近中国的两会才刚刚开，结果没想到在两会开的这过程当中，落马的讯息又出来。落马是谁？是前中国国家航天局局长，叫陈求发。那陈求发他就不太，他是一个咖吗？没有，我们都没听过他的名字。但里面最耐人寻味是什么？是陈求发下面的3位秘书统统落马，而其中一位秘书叫什么？叫做唐国华，就是这个人，就这个人。结果现在被传言什么？唐国华睡过杨幂，这不是我在开玩笑，你看过这个标题哦，他自曝睡过杨幂，中共高官落马对纪委招供，这听起来就扯淡了嘛，对不对？但我们想问的是，为什么是这个时间点，两会正在召开时间点丢了出来？这个讯息它代表一些什么？照了，我们讲这肯定是一个烟雾弹啊，想要转移更大的讯息。为什么？因为当你今天看到所谓的航天局遭到中箭落马，这个不意外。但特别是什么呢？陈求发也是刚才讲的航天局局长，等于这个系统的一个头挂掉之后，大家的焦点却放在他的小秘书。太小秘书为什么比火箭爆炸还来更爆炸？就这个他只是一个厅级的干部，对，一个小秘书叫唐国华。最大就当到秘书长而已，也没干嘛。就说呢，来，我们先看这个对话记录，这是应该是有相关知情人士所泄露出来的。他先把唐国华的照片贴出来，说这叉牛逼，在纪委会监委交代睡过杨幂，他自己说他睡过杨幂，对他自己自爆哦。对，所以我想这个消息莫名其妙，为什么？因为第一个。你过去看到中国这种贪官污吏能隐蔽就隐蔽，根本没有任何消息会出来，就莫名其妙呢就这样流出来。在第二件事情呢，所有整个中国的巨大焦点，大家媒体讨论焦点都聚焦在所谓已经不是陈求发了，对，杨幂身上都在唐国华跟杨幂身上。对，小秘书怎么可能今天动得了杨幂？杨幂在中国多红，在全世界多红。你知道这个代表什么问题吗？如果说这个厅级的有办法动杨幂，我跟你讲，中国整个娱乐圈沦陷了，炸了，代表贪官污吏之多，而且呢蓝子之法子太可怕了嘛。等于说你不知道说演艺圈有谁个幸免啊？如果这种小咖都可以的话，所以你知道吗？这个消息出来的时候非常震撼弹，甚至你要连新浪网这个就意外了，这个算是他们官方很大的问题，都用这个标题来写。这如果说是国华社杨幂被查，对啊，你一般不是不传谣不信谣吗？那不是中国的讲法吗？你不要吓我，真的这感觉不是空穴来风了，连官媒都出来那边闹了。对，然后对此我跟你讲，杨幂她那边是完全没有任何回应啊。但我认为呢，这背后一定有阴谋，绝对不是这个问题。来，这就是我们刚才讲到，陆续就有，包括他跟他的3个秘书，对不对？对。来，唐国华在这边嘛，这是另外一个秘书长周立远，以及呢我们讲于沈波。那你知道为什么这一波大清洗，从我们讲的陈求发到这3个秘书唐国华、周立远、于沈波，为什么都会被中箭落马？因为理由很简单，代表习近平他对于内部所有你只要设有航太系统的人，对，通通都不信任，所以一个一个我们讲的斩首下来。所以今天陈求发是一个头，他下面的徒子徒孙我赶尽杀绝，3秘书直接给你斩，直接给你落马。更可怕的事情来了哈，你看主席是由谁？这个副主席张生敏，对不对？中央军委会的副主席。对。但是呢，重点不是这些大佬，而是底下连团长，我们刚才是不是连小头都杀？后来发现团长呢一堆代表团根本人都没来。你是说，在全国政协开幕的时候，他们发现一件事情，解放军已经清洗到什么样的程度？解放军都人人自危，甚至有一些原本该有的职务都消失了。对，这一波清洗，比我想的还在更大的。我们由上数到下嘛，军委会我们不用谈了吧？基本上已经死光了，对，只剩2个人了，就习近平跟他的小老弟。那剩下来的呢，我们讲到更下面的来，你看这个明明有所谓的团长跟副团长之分。结果呢，现在忽然发现一件事情副团长呢基本上都没有出席，对，那团长呢也有很多人空缺，所以你知道为什么吗？他们现在来解读一件事情，代表已经清洗到太离谱的程度，所以根本连人都没办法派出来。这是一件很讽刺的事情。你看到这一段，他说，2023至2025年的团长跟副团长分别是时任军委会副主席张幼霞跟何卫东。对，这2个消失了，对，被处理掉了。对，现在连副团长位置都没有了，排不上来啊。因为都已经没人啊，那你现在够级别的高官的都死在路边了啊！来，我念这个给你听超过100名将军在习近平的这一波中箭落马，占军事层级的52%，而且再来历年呢，人大明明应该要出席2765人，结果呢竟然缺席了113人。对，这是2022年以来，因为他们那时候一直在扫贪嘛、肃黑嘛。
哦，对不对？坚决清零不动摇，出席以来就是比 COVID-19 那个的时候人数还来得少。COVID-19 比这一次还来得多，而且连主席团，我们刚才一直在强调的成员，就是所谓的比较高阶层的，也少了9个人。所以其中呢，包括我们刚才特别提到的马兴瑞，在这边也中间落马。但是我觉得这时候有意思的来了哈，我们呢最喜欢的这个老胡哈，胡锡进，他又跳出来了。但是呢，胡锡进这一次讲是伊朗，可能说伊朗没有实力跟美国跟以色列对抗。我把这个字稍微置换一下，中国没有实力跟美国跟以色列对抗，发展核武呢，也不说明真正的用途。伊朗正在通过一个错误的路线，把国家战略上引入一个死胡同，这非常的不应该。所以宇轩，我们刚刚看懂一件事情，为什么今天杨幂的新闻会出来？这么小的秘书竟然有这种通天本领，我管他是真的或者是假的，有人可以放这个风向出来，是要去讲说，现在整个中国的高官，甚至中国的解放军，真的是已经烂到根了吗？对，它总共有3个意涵。首先，第一件事情，我们刚才特别提到，如果连厅级的都可以碰杨幂的话，那请问一下，你可能想象部级的、副国级的、省级的这些人会干出什么令人发指的事情？再来第二件事情，代表整个军中的体系呢，包括所谓的航太以及到火箭军，都已经烂到骨子里。所以呢，在这种2个前提的情况跟状况下，你再对比照到人大。人大那个场面叫做根本不能看，人少的熙熙攘攘，根本就没有什么人。所以呢，为了要遮掩转移掉这些消息，才会出此下策，变成是连一个小厅级的都能够拦止杨幂。国正，我们常常讲一件事情，对于这种集权国家，为什么人民是要听他的？关键就在经济。你经济好，你要怎么干，我随便你；你经济不好，我就要出来反了。所以今天中国两会释出一个很大讯号是什么？它的 GDP 往下调4.5%到5%，甚至李强也一直喊内需、内需、内需，这比什么都还要重要。因为只有现在经济能够去救中国，能够让中国的人民的信心直接都拿了回来。但是你说中国救内需的方法，不是去刺激财政，不是去盖一些新建大楼，他们这样概念什么事情？既然是割中国人韭菜来刺激内需，中国为了提升内需，为了卖白酒，竟然听了连这种事情也可以做，骗消费者说现在喝酒竟然可以治百病。当然不是只治百病，而是他拿出一个报告说，喝5两液竟然可以抗血栓，而且效果比阿司匹林还好。神药啊！还真的有研究论文哦，而且发表在 Nature 杂志里面哦，就有北京工商大学的研究团队。你看它叫什么？叫5两液白酒，而非乙醇，可降低斑马鱼血栓模型中的心血管疾病风险。没在跟你开玩笑哦，有论文的。对，他拿了这个论文，而且在发表国际期刊之后，他还宣传什么？白酒行业健康化研究的重大突破，从此喝白酒跟健康可以对上关系，你可以抗血栓，而且可以更健康对抗心血管疾病。天哪，喝白酒可以治百病这种事情，这种骗话术都出现了，我打死不信。为了卖酒，中国真的非常努力，结果最后被人家踢爆是什么？这种事情你都做得出来。第一个是，实验的模型跟人类生理场景存有巨大的差异，是怎么样？斑马鱼啊，这里是斑马鱼啊。对，斑马鱼虽然跟人类的基因有97%是相似的，但是不等于生理通效。而且你必须，你要宣传这个时候，这其实是个研究报告，5两液不应该拿去做宣传，而且到处都看得到哦。对，其实是没有人体实验的，你不能直接推导啊。你说有这个实验没有错，有做没有错。所以第一个是。他用斑马鱼的实验等于推到人身上，但是一个人体实验都没有做，对，都没做，所以不能说人类喝白酒可以抗血栓，所以这个字已经错了。第二个是剂量跟场景有错，你知道吗？它是稀释白酒，0.3%的乙醇来对比5两液，而且是直接把斑马鱼泡在5两液里面，人会这样喝酒吗？谁会泡在酒里？对，所以它有效的抗血栓，可是根本场景就不对啊！人喝白酒其实有肠道吸收啊、肝脏代谢各种的条件，你场景完全不一样，你怎么可以这样直接推导说，健康化行业啊，饮酒跟健康可以双向奔赴，以后可以在一起，这也是吹太大了。结果你的实验场景也不对。第三个被人家最后踢爆是什么？是5两液公司直接资助的，而且是他们内部人员参与这个研究。那你到处去吹这个干嘛？等于你花钱买报告，因为你有出钱，你内部人也参与研究，所以整个报告最后被炒成一团，就说原来5两液为了卖酒而拼了。为什么卖酒而拼了？你看它业绩，
去年第三季度掉了营业额掉52%，再来利润掉65.8亿，对，真的是掉得非常可怕，都是腰斩了。所以为了卖酒，至少把这个东西拿出来炒，很可怕。可是这也很可怕的事情。我们都知道，中国的烟酒它的销售量非常非常大，甚至呢有很多的经济的这种所谓的火车头，这些都在跟烟酒是有关系的。结果酒已经这么惨，要拿一个这么烂的、这么假的学术报告出来，结果你说，烟已经够惨。酒够惨，烟也很惨，酒已经惨到要骗人家说喝酒等于健康，喝酒治百病，然后烟也很惨了。这是中国自己的报道，2月27哦，就这几天，去年一整天关了32万家的烟酒店，而且他们自己讲，烟酒利润归零的时代来临了。他有多惨，你知道吗？他就访问一个北京5环的老板啊，本来觉得2024年已经够惨了，最困难的一年，没想到到了2025年压力更大，到了今年更闹心啊，因为过年刚刚结束嘛，本来过年长假的时候还有几箱搬进来，大家10箱8箱往店里搬，店里搬的满满的，结果从去年开始到今年都没有大量进货，送礼，就是因为你经济不好，你民间投资太少嘛，你没有在做生意，没有人在说谈生意，没有成交，当然就没有这个，所以去年一整年了，到2024年2021到20年，整个营业额每年都掉40%啊，就跟酒一样啊，所以关了，包括烟酒关了39万家，再来连那个药店也关了3.9万家，眼镜店也大量关。好，结果两会还在做什么？两会还在宣传说，我还要提振内需，我内需会非常好啊！你看，北京承诺未来5年内大幅提升消费比例，刚才讲北京烟店要倒了嘛，酒店要倒了，所以他这个目标是什么？家庭消费 GDP 比重39.9哦，5年内会大幅增加。结果中国自己的学者都跑出来打脸说，不要这样吹牛了，不可能的。这个是人行的货币政策委员会的委员黄一平自己跑出来说，其实你要提振内需不是一次的宏观政策，就是不是一次喊口号你就可以做出来，就可以大幅跃升，要缓步的慢慢提升啊，用吹用骗都没有效，好好的改善经济才是务实的方法。宏观取材，厘清真相，犀利精准，深入剖析，时刻掌握关键，新闻时事不漏接。老时段，新气象，我是钟耀和，关键时刻2.0，全新出击。